干活更方便，一机多用车型，全款只需46800，您就可以把它开回家。2.2米的锰钢工程严实全斗，大臂加厚到了3公分，现在高度3.8米，加粗的油钢，虎头交接处横板全部加厚到了4.5公分。金刚3根超桥搭载的是4条24圈口的工程耐磨轮胎，轮胎呢咱们也带有质保，豪华舒适的7档减震扶手座椅，小书包式的冷暖空调，这些呢都是标配。核心动力搭载的是4缸150匹马力，动力澎湃。有喜欢这一款后动力输出的产车的老板们，评论区里找。